小，你那个手一抓就抓起来了。来，先把长的包了，好不好？有那种大的整容纸吗？就这一个姐姐，这个是均码的。因为说实话，你要说想给大家做个福利单活动，那指定得选一个家家都能用的。而且这个呢，我觉得性价比高，你不想用就丢了，也不心疼。最后一步就是拧起来的。来，醒发2次可以，冬天你就醒发2次嘛，比较保险一点。我把这个柳叶的先教了吧。柳叶包、麦穗包，指尖捏指尖，不需要捏侧面关节了，捏紧咱的正中间。第一步，姐姐们看好，你得给它站起来，开头这个地方很重要。来，立正，站好，左边来一下，右边来一下，3下捏紧，3合1，这是它的开头。开头记住没问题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，上、下、左、右4个字，看到没？要看最后是吧？行，等一会儿我再教一遍。我们再来一遍，上、下、左、右。如果方便的话，朋友们，您把这4个字打在公屏上，咱加深一下印象，好吧？我觉得都能学会。因为像咱们家，如果说，哎呀，南方的小姐姐们，咱从小就是1天3顿吃大米饭的，偶尔吃一点点面食也是买着吃的。但是现在不是市面上食品添加剂太多嘛，大家都比较注重这个了，都比较注重食品健康了，不想吃了，怕馅儿不好呀，怕放的料不好，你就自己做，先做这个。这个对于你们来讲，没有一个人不会，我觉得都能学会，是吧？上下左右，上下左右捏就行。这样捏边会不会太厚？你们如果包饺子的话，你是死面皮儿，死面皮儿说实话特别薄，它这个地方不会厚，掐面的时候掐少一点。因为我这个地方为啥掐的多哈？因为我这个是发面，我这个皮儿都50克了，它很大，而且它本身就比较厚，所以说我这个发面，我这个叫麦穗包。你要包包子就像我一样这样包，你要包饺子的话呢，就是比这个小，皮儿比这个薄，然后捏的面比我这个少，但是手法都是一模一样的，知道吧？上下左右就可以了。捏到最后呢，你看它这个自然而然会有一个小尾巴出来。哎，这是柳叶包、麦穗包的手法。你看捏到这个时候为止，是不是可好看了，可漂亮了？其实小朋友可喜欢。蒸笼纸没有炒到，蒸笼纸的话没有了，姐姐。蒸笼纸的话只有2单偏远地方不发货的，后台你把这2单清掉吧。好的。没有抢到的姐姐们，这2单你捡漏，我就先不加单了。你们收到货只要检查好是500张就行。还有一个就是用的时候直接用，不用沾水，不用抹油，就很方便。因为咱们买它是图什么？就是图它方便，图它蒸东西呢卫生，图它蒸东西的时候不沾面不露馅儿。我捏的会变很长，你如果捏的会变很长，那就肯定是第一馅儿少皮的大，第二就是你没有往上提这一下，你是直冲冲的往前捏的走的，对吧？那样的话它就会变得比较偏长一点。那接下来圆包子再看一遍，但是圆包子包之前我得问问大家的意见了。所有的姐姐们想让我再教圆包的时候教的慢一点详细一点的，你想学会之后自己在家包的，你扣个1过来，你得让我看看有几个人，可以吧？那这样的话我教起来心里有底儿。如果说就是想看一下主播怎么包的，那我就快速的一包让你们一看。但是你们要是想学会这个圆包子的手法细节，然后想在家自己做给家人吃的，你得扣1。因为这种情况下我肯定得指定慢慢好好教，教的详细一点，把你们都教会，好不好？弯的是吧？行，如果扣1的姐姐不到10个人，我就把弯的先教了。如果多的话，我就不让你们等，我先给你们教了。因为刚刚你们没学会没看到的话，就不让你们一直等了，先给你们教了。有没有10个人啊？我想看看圆包，你看现在就是说的圆包，因为刚刚那几个姐姐我看刚刚就在看，一直没看懂。要是哪个地方没懂，这一次我教的时候呀，您尽量给我问的详细一点那个问题，好不好？月牙的呢，咱就下一个来。包之前呢，朋友们，第一个，所有扣1的朋友们，我看了一下，还是新人多一些，刚刚进来的朋友多一点，那咱照顾一下新人，好不好？包之前，我先把手法解释一下。第一个问题，来看我的手吧，2个手指头，有多少人在家捏包子是这样捏的？如果说朋友们您在家以前是这样捏包子，记住手法不对得改，因为你想学会，我想把你教会。你第一包之前你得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，错在哪个位置了。
你看第一个